张爱嘉，那是我爸吗？那是彩杰吗？这个陈仲霜啊，他是全球总裁、董事长、CEO 层级人物的最爱。董事长，那帮你体验一下，这真的很好用，你要相信我。你看，外观多么的精致。香哦，来，我帮你试用一下，真的很有效。那这边呢，轻轻点一下，推开，试一个礼拜，保证鱼尾纹都不见了。你昨天有没有出去啊？有啊，彩杰带我出去玩。谁付的钱啊？彩杰啊。死要钱，幸好还有点良心，记得带你出去走走。嗯，那你嘞？我昨天一整天没有跟着你，你去哪？要你管？你很机车哎，你问我就可以，我问你就不行哦。停车！倒车，快！张爱嘉，那是我爸吗？那是彩杰吗？我要你赔偿我们今天所有的损失。没有问题。另外，我缺一份稳定的工作。明天就上班。其实我没有住的地方。你不要太过分，我告诉你。也可以。懂。我全都懂。耶，你赢了呢，你赢了耶！大神，刚叫那么大声，你没听到哦？他叫 Alan， 是维尼的哥哥，也是我男朋友。不懂，我真的不懂啊。你干什么？我要去问清楚啊！你现在跑过去，把事情弄得一团糟，那就没有转圜的余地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冷静一点，先离开这个地方。可是，走了。相信我眼睛看到的。我，哎呀！你不想回去？我也不想回去。走。哎，去哪儿啊？明明有男朋友，还劈腿。劈的还是我爸。明明知道我爸有家庭，还勾引我爸。会不会是你误会啦？其实是你爸他勾引彩杰。你在说什么啊？我爸一定是被勾引的那一个。还是，其实是彩杰要推销东西给董事长。彩杰一天要打3份工，哎，连我他都要推销东西给我。
你是不是真的喝醉了？你在说什么？你重复一遍。我。你看吧，连你都说不出话来了。那你要跟你家人说吗？你觉得能说吗？如果说了，他们离婚，事情闹大了，还上了新闻，那我不变罪魁祸首啊？这就等于我毁了这个家庭啊。那怎么办？楚云妹，我警告你啊，这件事情是秘密，绝对不可以告诉别人。你放心，我的口风很紧，没有问题。可是我爸说可以对敌人保密，不可以对家人说谎。如果对家人保密的话，那就是说谎。说谎的话，会被阎罗王拔舌头哎，好恐怖哦！我跟你爸吵架，干嘛还那么听他的话？如果到阎罗王那边拔舌头，我扛，拔我的，好不好？好。你知道吗？出事的时候，全世界就只有他陪我，就只有我爸陪我。就只有我爸陪我，你知不知道啊？白痴，只剩白痴陪。清楚，要不然判你军法，至少关你紧闭。你有病啊！关什么紧闭啊？你跟仲琪跑去哪里？整晚都不见人，害得那好担心，差点报警。仲琪，我打了一个晚上的电话找你，你都不接，我真的担心死了。万一你要是出了什么事儿，我怎么跟你死去的爸妈交代？对啊，董事长打电话找不到你们，就一直打电话给我，真的很烦哎。我又不是你们的保姆。杜彩杰，你在说什么？其实是我不好啦，是我想到和我爸吵架的事，所以心情不好，喝了点酒，又想到我爸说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。所以我就和总经理在车上睡了一下，才没有听到手机响。
可是我们一睡醒就回来了。董事长，对不起，都是我不好，害你们担心了。张大家，执行任务的时候给我喝酒，搞不清楚自己身份啊！万一总经理出事怎么办？哎呀，没事没事啊，年轻人嘛，总是有心情不好的时候啊。重要的是他们俩都安全就行了，没关系没关系啊。对的，没事没事的。喝酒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，有什么不对啊？年轻人心情不好，找个朋友抒发压力，有什么不对啊？啊，你要打个电话回来讲啊你。可是我觉得很奇怪哎，你们两个是不是在一起啊？